欢迎回到新闻现场，再来要带您关心到邻居结怨已久，大打出手。2号晚间，在花莲有一名男子呢，他喝醉酒跑到邻居的家中，双方疑似为了咳嗽的声音发生了口角，进而演变成了全武行。而遭到打伤的林姓男子衣服也都被撕破了。警方表示说，其实双方结怨已经蛮久了，常常因为停车还有水管管线的问题发生纠纷。我刚才没有讲什么，我坐在那边抽烟，有没有？你看衣服啊。他就男子惊魂未定，看到警察上前，立刻向员警求助，因为他刚刚不但被打，衣服还被撕破。事发在2号晚间，花莲南海2街，一名喝醉酒的37岁张姓男子跑到63岁林姓男子家，双方疑似因为林姓男子抽烟后引发的咳嗽声，引爆口角冲突。之后，这名张姓男子突然冲进来，从口角演变成全武行，好不容易稍稍平息，但还有后续。年轻张姓男子的爸爸加入战局，所幸双方亲友劝架，没酿成更大灾害。这边有吵架有打架，我们都不能出去看，或者因为怕危险会被打到。邻居看到这幕全吓傻，警方透露，其实这2家已经结怨已久，2年多来常常因为停车、水管管线等问题发生纠纷。一名张姓男子酒后与邻居发生冲突，造成一名林姓男子擦挫伤，全案依刑法侵入住宅伤害罪调查侦办。虽然双方长期结怨，但这回是头一次发生肢体冲突，邻居撕破脸，只能上法院对簿公堂。记者花莲综合报道。